发型和胡子，男人最好的美妆产品。搭配任何风格的穿搭，都能让原本的风格更加强烈，更有味道。其中我最喜欢的就是有些复古和军事元素这些硬汉风格的穿搭了。男人就得够硬，今天就来分享一波硬汉秋冬穿搭。那说到秋冬穿搭，讲究的就是一个松紧结合，整体都松的话太垮，整体都紧纯一个精神小伙。所以内搭就来一件黑色修身高领毛衣，裤子我选择深灰色直筒牛仔裤，再来一双秋冬必备的黑色切尔西。男人秋冬穿搭颜色不要太多，有一两个就行了。我这一身整体都是黑灰色的修身款，干练显瘦。这个季节大衣和风衣是很好的选择，可以增加穿搭的层次。比如这件经典的 M51 派克鱼尾大衣，这宽松的版型可以包裹一切，加上军事风的元素，这外紧内松的穿搭就很好的营造出了硬汉却略带慵懒休闲的感觉。对了，好像缺了点啥，那就再戴顶针织帽吧。